记者张金雅台中报道，立委洪慈庸日前上节目时爆料，她的老公台中市政府新闻局长卓冠廷爱打呼，让她夜夜睡不好。台中市议员邱素贞今天在质询时表示，卓冠廷是否工作量太大才会打呼。她也说，新婚夫妻应努力增产报国，否则用不到托育一条龙的补助。洪慈庸与卓冠廷今年4月结婚。洪慈庸日前因主持人冯光远邀请上节目，在谈及新婚生活时，爆料卓冠廷爱打呼，打呼声让他夜夜睡不好。邱素贞质询时表示，卓冠廷平时正很认真，业务量可能过多，晚上睡不好，但新婚夫妻还是要努力增产报国，否则市长林佳龙推出的托育一条龙的福利，两人可能享受不到。卓冠廷答询时说，这是私人事务，他私下向议员报告，不耽误大家时间。